大家好，欢迎来到海阔天空。美国对伊朗革命卫队以及伊拉克和叙利亚的武装分子发动了毁灭性的空袭，以报复造成3名美军死亡的无人机袭击。周五晚上，在总统乔·拜登下令的大规模军事行动中，多架远程轰炸机和无人机在30分钟内用125枚炸弹袭击了85个目标。当中东地区发生爆炸时，总统表示，报复性打击将在我们选择的时间和地点继续进行，并警告民兵，如果你们伤害美国人，我们将做出回应。2架 B-1轰炸机从美国起飞执行任务，袭击了与伊斯兰革命卫队和伊朗支持的民兵组织有关的7个设施，其中3处位于伊拉克，4处位于叙利亚。目标包括指挥和情报中心以及存放导弹和无人机的仓库。伊拉克边境城镇卡伊姆的令人震惊的镜头显示，当地时间午夜，据信被美国轰炸机击中的一家军火工厂发射了火箭弹。叙利亚人权观察站战争监测员表示，至少有18名亲伊朗武装分子在叙利亚东部被杀。伊拉克称此次袭击侵犯了主权。这次大规模行动是继伊朗支持的民兵上周日对约旦、叙利亚和伊拉克边境附近的 Tower 22基地发动致命袭击后，美国发起的首次反击行动。46岁的威廉·杰罗姆·里夫斯、24岁的肯尼迪·拉登·桑德斯和23岁的专家布雷纳·莫菲特在这次袭击中丧生，40多名士兵受伤，导致中东局势进一步紧张。拜登在参加多佛空军基地庄严的遗体移交仪式几小时后就下令发动袭击。当他看到覆盖着国旗的棺材回到祖国后被抬着穿过停机坪时，他把手放在心上。庄严的仪式结束不久，他就批准了他几天来威胁的大规模回应。拜登周五表示，上周日3名美国士兵在约旦被伊朗伊斯兰革命卫队支持的激进组织发射的无人机杀死。今天早些时候，我在多佛空军基地参加了这些勇敢美国人的庄严归来，并与他们每个人的家人进行了交谈。今天下午，在我的指示下，美军袭击了伊斯兰革命卫队及其附属民兵用来攻击美军的伊拉克和叙利亚设施目标。回应从今天开始，它将在我们选择的时间和地点继续进行。美国不寻求在中东或世界其他任何地方发生冲突，但是让所有可能试图伤害我们的人知道这一点。如果你伤害美国人，我们就会做出回应。目前尚不清楚下一步将采取什么措施或何时采取，也不清楚美国的警告是否导致民兵成员四散躲藏起来。伊朗支持的主要民兵组织之一卡塔布真主党最近发表的声明称，将暂停对美军的袭击，但这对政府的报复计划没有影响。国家安全委员会约翰·科比本周早些时候表示，对致命无人机袭击的反应将是分级的，并且可能包括在一段时间内采取多种行动。袭击发生后，他表示，选择这些目标是为了削弱和破坏伊斯兰革命卫队及其赞助和支持的团体的能力。我们的目标是阻止这些攻击。我们不希望与伊朗发生战争。国家安全官员坚称，袭击发生的时间并非与庄严的移交时间一致，尽管袭击是在仪式结束1小时后发生的。他们说，晴朗的天气使周五晚上成为在中东发动袭击的理想时机。道格拉斯·西姆斯中将表示， B-1轰炸机可以携带500磅炸弹和8枚空射巡航导弹，可以不间断飞往中东。他说，初步迹象表明，我们击中想要攻击的目标，美国瞄准的弹药和后勤地点发生了多次2次爆炸。他补充说，我们知道有武装分子利用这些地点。今晚发动这些袭击的想法是，这些设施内的武装分子可能会造成人员伤亡。美国中央司令部在一份声明中表示，美国东部时间2月2日下午4点，美国中央司令部部队在伊拉克和叙利亚对伊朗伊斯兰革命卫队圣城旅及其附属民兵组织进行了空袭。美军出动了大量飞机，包括从美国起飞的远程轰炸机，袭击了超过85个目标。空袭使用了超过125枚精确弹药。
遭到袭击的设施包括指挥和控制行动中心、情报中心、火箭和导弹、无人机仓库、民兵组织及其伊斯兰革命卫队赞助者的后勤和弹药供应链设施。这些组织为针对美国和联军的袭击提供了便利。值得一提的是，当地时间2月2日，伊朗伊斯兰革命卫队顾问赛义德·巴利达迪在以色列针对大马士革南郊的袭击中丧生。叙利亚国营塞奈广播公司称，以色列战机于凌晨4点20分左右从戈兰高地上空向首都以南的目标发射了导弹。这又是一起在革命卫队顾问凌晨熟睡中被送入地狱的精确打击。去年圣诞节当天，以军导弹在大马士革杀死伊斯兰革命卫队情报高官赛义德·拉齐·穆萨维准将，他是苏莱曼尼的好友和下属。1月20日，以军再次发动精确斩首，一共斩杀了5名伊朗革命卫队高官，其中3人被伊朗称为将军。可以看出的是，以色列斩首的这些伊朗顾问都属于革命卫队成员，他们也是对外输出革命的主力，作为真主党胡塞武装以及叙利亚政府的顾问，指挥这些武装对美军和以色列的袭击。当然，这种顾问属于太上皇。对革命卫队成员的接连被斩首，伊朗总统称这是以色列对伊朗5名最杰出顾问的诺夫式暗杀，暴露了以色列面对抵抗阵线战斗人员的绝望和软弱。确实够软弱绝望的，不过这是伊朗的真实写照。按他们的逻辑，如果以色列绝不反击，难道就太强大了？虽然伊朗口炮称以色列软弱绝望，但因为以色列的持续定点精确斩首，伊朗伊斯兰革命卫队已开始从叙利亚撤出高级指挥官和军官，同时停止任何进一步的部署。不过，这次撤军也是伊朗试图防止这些指挥官在发生重大地区战争时被困在叙利亚，原因是美军的报复。美国国防部长劳埃德·奥斯汀在秘密前往医院治疗前列腺癌后，于本周返回五角大楼工作。他重申，美国不希望发生更广泛的战争，这是我们回应的开始。总统已指示采取更多行动，追究伊斯兰革命卫队及其附属民兵对美国和联军袭击的责任。这些将在我们选择的时间和地点展开。我们不寻求在中东或其他任何地方发生冲突，但总统和我不会容忍对美军的袭击。我们将采取一切必要行动来保卫美国、我们的军队和我们的利益。这里是海阔天空频道，点赞和订阅是对我们最大的帮助与支持，谢谢大家，下期节目见。